OK，我们今天讲一讲呢，这个2003年这台机器呢，它如果是不能抽真空，该怎么排查？啊，首先大家注意看一下啊，我们要先把机器设置到无预热这样的一个设置状态。那怎么样弄呢？就在预热时间这里长按住时间这个设置键，长按大概5秒钟，把它调整为0。调整为0了之后呢，就是你开机你开机这样一按抽真空，它就会抽真空。你如果不是0的话，大家去看一下，长按1或2，再开机，你看抽真空，它没反应，对不对？它会等，是不是？它不是按了之后就马上抽真空它是要达到温度了之后现在是温度，看一下43度，它要等1秒钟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调0的时候就不需要等了嘛，是不是？再长按几个关键点OK， 长按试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到0了，到0了 ，OK， 设置好了。那现在你可以抽真空，正常情况下，注意看我这个烧结板呢，这中间有个烧结板这个铜色的，你可以把它拿走，它是抽这个空间里面的气体，你用手堵住，你不是看，注意看这个真空表，注意看真空表是不是抽这里的气体 ，OK， 这是正常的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按住这里，真空表不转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下面不抽气嘛，对不对？下面不抽气呢，还有一个，你要看这里，机器这里有个排气管，这是真空棒的排气管。如果不抽气，是下面部分的问题，下面部分有可能问题，气路上的问题嘛，气路可能断掉了，是不是？或者弯折了是不是有可能它不抽是不是？那还有个问题，有没有可能真空棒坏掉了？那也有这种可能可能性都会有。那如果坏掉了，它这里应该是不排气的。真空棒它是一个气体的一个抽里面的气体，把气体通过这个气管排出去。如果它不工作了或者如果坏掉，就按抽真空试一下，感受一下，手堵在这里感受一下，看它会不会有气体排出这里。如果有气体排出，对声音也有区别如果有气体排出，那说明它是一个 OK 的，好，那就是其他原因。